主不是献上感恩，我们的心更要永远来敬拜你。主，我们发自内心
Thank you.
邀请方昌哲执事来带领我们。各位弟兄姐妹平安，今天我们有两处的经节，第一处在以赛亚书53:1-9，请我们所传的有谁信呢？耶和华的膀臂向谁显露呢？他在耶和华面前生长如嫩芽，像根出于干地，他乎加喜美浓，我们看见他的时候也无美貌，使我们羡慕他。他被藐视，被人厌弃，多受痛苦，常经忧患。他被藐视，好像被人掩面不看的一样，我们也不尊重他。他诚然担当我们的忧患，背负我们的痛苦，我们却以为他受责罚，被神击打苦待了。哪知他为我们的过患受害，为我们的罪孽压伤。因他受的刑罚，我们的平安；因他受的鞭伤，我们的医治。我们都如羊走迷，个人偏行己路。耶和华使我们众人的罪孽都归在他身上。他被欺压，在受苦的时候却不开口。他像羊羔被牵到宰杀之地，又像羊在剪毛的人手下无声，他也是这样不开口。因受欺压和审判，他被夺去。至于他同事的人，谁想他受鞭打，从活人之地被剪除，是因我百姓的罪过呢？他虽然未行强暴，口中也没有诡诈，原来使他与恶人同埋，谁知死的时候与财主同葬。第二处在马可福音1:1，请神的儿子耶稣基督福音的起头。你们底下我们要听这个教会的消息。敞开小组共有12周，本周我们进入第11周咯。在聚会中，我们要帮助小组员认识教会的意义和价值，邀请小组员走进教会，与我们一同领受上帝透过教会带来的恩典祝福。本周我们一起来到青苗牧区的敞开小组现场。我们
们在敞开小组里面看到很多这样奇妙的事情发生了，因为只要用爱去关怀的主啊，有爱一定有羊。二主，你来祝福他们两个啊，这样合作起来，我们啊这样在这里经营的敞开小组的啊，这样让你自己的名得高举，让你自己的爱、你的救赎能够啊临到所关怀这些人的身上。主啊，我们啊这样服侍你，你就会来服侍我们，怎么样？全新的改变吗？或是说你最近这一周来，从上个礼拜四我们去家庭礼拜到今天呢，你有什么样的一个祷告蒙垂听的故事吗？哈，谁有感动啊？因为明哲明霞真的现在越来越喜乐哈，真的很不一样的哈。哈哈哈哈哈。圣灵的高高摩，谢谢主，谢谢主，圣灵充满你，充满他，好吗？哪里有疼痛，哪里就要修复。耶主耶和亲自责你们，是的，去到耶稣基督的地方。谢谢主。曾经，耶稣爱你，耶稣疼你，耶稣能造一个全新的人。不会是我吧，主啊？对，真的是主，我们只不过是神的器皿而已，所以荣耀归给神。我继续的祷告，那不是不再痛了，而是完全不痛。所以我们身体里面这些器官都有它的属灵的性格、生命的意义的。90天禁食祷告运动，我们正呼召300名祷告勇士，为即将在12月26日举行的全人医治特会，以及12月27日的受洗典礼线上祷告，并持续为文创中心、门徒养育班、敞开小组、明年的总统和立委大选，以及为个人的灵命复兴线上祷告。清晨与主见面，清晨与弟兄姐妹携手祷告，祝福我们居住的城市，守望我们所爱的家园。邀请弟兄姐妹们踊跃加入各牧区清晨走祷运动的行列。就在今天，朱春梅姐妹的大儿子尤国安弟兄与孙克让先生的千金孙家园姐妹在圣殿要举行结婚典礼，时间是第二堂崇拜结束之后，欢迎弟兄姐妹们一同前来观礼，为这对新人献上衷心的祝福。吴婷牧师即将在天桥教会举行4场特会，时间是12月18日星期五下午2点和晚上7点半，以及12月20日星期天下午2点和晚上7点半，邀请弟兄姐妹们预备心来参加。12月份充满恩典的季节，在接近年底，天桥教会安排了一系列的活动。在12月26日星期六上午10点到下午3点，将举行全人医治特会。12月26日星期六晚上7点半，举行福音总动员圣诞晚会。12月27日主日第二堂将举行洗礼。12月31日晚上10点半到凌晨0点30分，举行跨年祷告会，邀请弟兄姐妹们在年底来参加这一系列的活动。南都电台 FM89.1 频道，在这个礼拜天早上8点到9点，天桥之音单元由林宪平牧师主讲《以马内利》。晚上10点到11点，真情相遇单元，本周希望之光执行长何温妮牧师将与我们分享他的信仰见证，希望之光，生命之光。接下来11点到12点，古典乐心灵鸡汤单元，本周播出犹太裔的小提琴家帕尔曼在俄罗斯的现场音乐会等曲目。以下是财务部的重要消息报告。为了帮助弟兄姐妹们顺利取得今年度的奉献证明，有以下2件事情请特别注意。
第一是在12月27日主日前完成今年度的奉献。第二是开立支票的兑现日期，请开在今年12月28日之前。接下来，让我们以热烈的掌声欢迎我们敬爱的林宪平牧师为我们讲道分享。弟兄姊妹，大家平安。今天向隔壁人请安一下，人主的平安就在我们心中。各位还好吗？这个礼拜佛得很精彩吗？还是佛得很痛苦？都没有回答我。我圣诞节快到了，那么会感受到天父对人的爱是那么样的大，神对人的爱是无怨无悔。神对人的爱是那么样的牺牲，那么样的贡献。我不知道你是否能够体验到神对你的爱。这个礼拜我的孩子在美国跟我一个非常奇妙的对话。这个对话呢让我想到天父的爱就是这样。他无缘无故的，他每一次写信给我，我都会很害怕。他每次跟我说话的时候，我总是感觉到背后他隐藏了很多需要，隐藏了很多他心中想说的话。他这么写的啊，你听看看哈，这蛮有趣的一个对话。你再想一想，天父跟我们做父母的跟孩子有没有哈？那种感觉到底是什么？你听这个对话。听看看，好来，你听看看，这个蛮有趣的，我真的是被他打败了。然后呢，他就说呢，爸爸，我报告一下我的状况，现在是期末考，所以都很专注在读书，物理跟数学几乎到最后几个礼拜都非常的难，所以几乎一起床就在读书，有没有很乖？很乖 ，OK， 再来。上周末跟社团到拉斯维加有一个学校的开会。那上周末跟社团在拉斯维加开会的时候，我花了衣食住行花了将近400块美金。然后呢，现在我很担心钱，因为除了吃饭以外还要付水电费那一些，还有我的伤口复原了很多，左脚没有什么肿的，但活动的范围还是很有限的，膝盖新的皮已经开始长出来，请为我伤口复愈，然后金钱管理祷告，看看好来，这个学期常常把自己吃得很紧。有学到很多，补充一下，我参加的是工程学社团，拉斯维加这个开会是3天2夜，主要是一些社团的颁奖，还有下学期事项的讨论跟职位的分配，像我就是学士部的部长，他已经当部长了。然后呢这个工作呢就是帮大家在课业找资源，还有与其他的学校的社团交流，互相认识，交换心得。所以基本上我在开销上是出两份的钱，挺好哈。很多的 problems surviving， 就是说他有很多的困难要解决。目前呢，搞的生活费几乎都没有了，请为我祷告。但也就是学期而已，这个学期而已，下个学期呢都是学术的东西，所以开销只限制到自己的生活，请再为我的金钱祷告。你听懂吗？所以有时候人家在牧间的时候跟你说，请为我们学校祷告，就是做什么？就是要奉献。孩子跟你说，爸爸，你要为我的金钱祷告，就是什么？给我钱啊。那我回答是这样的，
跟阿杰或是以慧先借一下，我就跟他讲说我很想你，他的回答也很简单，爸爸我很想你，但是我不想借钱。 OK， 还有一样，姐姐不晓得什么时候回来，我跟他说叫以慧，他说等姐姐回来我还可以撑着，我就跟他讲说剩下100块耶，对呀、爸爸救我，为我祷告。我们这种臭巴巴的听到他剩下100块，然后是12月9号那一天，那么今天是12月几号？13号，他100块怎么可能支撑到月底？你知道吗？所以他一直跟我说要为他祷告，你听懂吗？要为他祷告，就说爸，把钱赶快汇过来，爸，把钱赶快汇过来，爸，把钱赶快汇过来。那你有没有想到说，在那个遥远的洛杉矶，他欠了那么多钱，那你怎么办？我们思考模式很简单，就是我现在汇钱给他，把下个月的生活费，包括什么都汇给他，他下个月还会怎样？还是要你为他祷告。所以呢，我还有一样，就是你汇给他的时候，每次都会扣30块美金。那个汇率会扣30块，所以每次是1000块左右啊，一年要扣了将近啊12000块啊，所以呢，我就跟他讲说，那好啦，我就跟以慧说了，另外一个孩子住在我们家，那个以慧呢，我就跟他讲说，你可以帮助林光吗？他说光发生什么困难？我说他现在身上没有钱，他问我说多少？我说你现在马上汇500块给他，你知道吗？哇，他说那他跟我回答很简单。你知道吗？叫林光把账户给我，在10分钟之后呢，这个以慧就完成这个工作，就把500块汇给他了。那么林光的回答就说：“谢谢爸爸，祷告很有效。”那么呢，另外一个以慧更好玩了。这个孩子呢，从小是我养大的，然后更好玩了。好玩在哪里呢？他汇给他之后，马上问说：“爸，你什么时候还？你什么时候还？你知道吗？是你汇给我呢？叫哥哥拿给我呢？叫姐姐还给我？”他说：“你什么时候还？”我说：“我想想。”他跟我说：“想清楚，马上告诉我。”哇，天哪！你再想一想哈，我们人跟神之间的关系是不是这样？这个礼拜到中国。那遇到一个弟兄，我们吃饭的时候他也会祷告，我就说你是基督徒吗？说是的，他是第二代的基督徒，他又告诉我说他的爸爸妈妈都是基督徒，他也是基督徒，我们就问他说你上教会吗？他的回答很好玩，有事的时候上教会，没有事的时候，没有事的时候上教会干什么？哎，我在想说，对哈，这些人都在把耶稣的爱当成一种工具。OK， 再想一想哈，弟兄姊妹有没有想过一个问题？天父有没有很爱我们？当你祷告的时候，他会不会应允你？天父真的很爱我们，我爱我的孩子，所以我绝对不会让他用100块活20天。我算过，1天5块美金，吃一碗阳春面都不够。那我的心就会很软，我就给他500块，你知道吗？你知道到最后林光又问我说：“爸，你要记得哦，500块我收到了，下个月呢生活费还是要寄来的哦。”你知道吗？又问我一句话：“这500块是借的呢，还是做礼物用的？”我跟他讲说：“这是从你的钱，阿妈给你的钱。”放在我这里前扣，他就说呜，他开始用那个图画很可爱，呜，他说还是谢谢你啊，很勉强。那么呢，你可以我从这个地方想到这个例子，这是我的生活，那也想到我跟神之间的爱。那神真的很爱我，神真的每天都很爱我，让我每天都活得很精彩。我的心灵呢，无论在跟人说话，我在坐飞机，
我在开车，我的心都会归给耶稣，就常常想说啊，主啊，你真好，你无时无刻跟我同在，你是那么样的爱我，你从来没有放弃过我。在我很忧伤的时候，在我很堕落的时候，在我活在罪恶中的时候，你都与我同在。我常常会非常的感谢神。特别在圣诞节又来了，我不知道各位，你是我真实的一生当中体验到神对你的爱。我们常讲说耶稣爱你，有没有？今天早上呢，一大早起床，就很多人献给我那爱，说耶稣爱你，耶稣爱你。我一大早都会听到这种话。可是你们有没有想过说，这些话在我的里面已经是成为一种平常的很 common 的一种语言？你是我真正去体验到耶稣真的爱你，曾经想过吗？他用他的灵触摸你的心灵，他用他的手呢在扶持你，他用他的整个生命就浇灌在你的心中，让你活出荣耀。你有没有看到你缺乏的时候，他总是及时的供应给你？今天早上小易跟我说，牧师，我们后面安平国中、安平国小的那个停车位就在12月份就停了，你知道吗？哈，你看就不能再停了。我说感谢主，然后金城国中开了，你知道吗？哈。我们可以下个月就可以又从现在开始可以填金城国中了。可是金城国中什么时候关了？关的时候就是我们要离开这个地方的时候了，就是我们已经把文创盖好了。我在想说，神在那种很我们很及时的时候，他都会帮助我们。就是一扇门关了，他会为我们开什么？一扇门，这样，人生就这样，你的门关了，然后他就开了一扇门，这样让你每天都会进到他的新的领域的里面。我真的很享受神。最近很多人说，牧师啊，我们文创到底盖不盖啊？我们的教会到底盖不盖啊？大家都很关心，关心到什么地步，你知道吗？关心说，牧师，我们的钱都准备好了，你不盖的话，我们就放在口袋；你盖的话，我们再拿出来。我们很多人都会有这种想法啊。我就跟他们讲，那不是我们的时间，是谁的时间？神的时间，你知道吗？我这个礼拜呢，我又被请到安平工业区啦，去见那个游主任呐。他一直跟我说，你只要跟我说要盖啊，我们就要让你盖啊。可是到今天呢，我都还没有看到公文要让我们盖。为什么？因为贷款还没下来，贷款下来的时候就开始可以怎样，可以盖了。神就是这么奇妙，所以我也不急。直到今天呢，我才发现到目前呢，世界上钢铁是最便宜的时候。那人工也是最便宜的时候，这几年来中钢第一次亏损，是因为中国的钢铁倾销，对不对哈？有人跟我说，牧师不要买中国的钢铁哦。我说如果不买中国的钢铁，我们买贵的钢铁，对不对？对不对？那中国的钢铁不买的话，如果中国的钢铁那么不好，中国的大楼早都垮了。你敢听我的讲啥？对，那我们呢，真的要感谢神，感谢神啊，对我们的美好的带领。不要活在那种没有盼望之中。基督徒每天都活在荣耀光中，神会带领我们向前走。神真的很爱我们，所以才把他的圣子耶稣基督差派到世上来。他被差派到世上来，很多人问我说，牧师啊，耶稣的容貌像什么？是不是很潇洒？我们看公报社卖出的相片看惯了，有没有？我们把耶稣画得太美了，看惯了。然后有一天呢，耶稣来到我们当中的时候，我们也许就不认识他。也许我们看中年，看这种帅哥看惯了，有没有？然后有一天耶稣站在旁边说：“哎，可能那个人是一个乞丐，跟耶稣一点都不像。”但是你如果看到圣经在描述耶稣的时候，你就知道他到底什么样的形状嘛，你知道吗？你看一下圣经你看一下以赛亚第53章的今天所读的圣经以赛亚书。你看一下哈，来第53章的地方，你看到？你看一下，好来，来，我们来读一下，好来。OK， 我们所传的，有谁信呢？耶和华的膀臂向谁显露呢？再来第二节，来，他在耶和华面前生长如嫩芽，像根出于干地，他无加荣。家行美容，我们看见他的时候，他无美貌使我们羡慕他。你看到他无家行美容，我们看见他的时候也无美貌使我们怎样羡慕他。然后再来看看，来他被藐视，被人压弃，
多受痛苦，经常忧患，他被藐视，好像被人掩面不看的一样，我们也不会尊重他。你可以想象那个耶稣的容貌不是想象中的那么美，你知道吗？有一个日本的文学家在描述耶稣的时候说他是很瘦小的，因为他营养不良，家境清贫，所以吃的不是很好，所以他是很瘦小的。他在30岁的时候就已经全部都长满了皱纹，然后呢但是他的眼睛是那么样的亮丽，但是他让人看起来是那么样的有信心、有能力、有恩高。但是你没有注意看的时候，看不出这些，只是看他非常的瘦小，整脸呢都是皱纹，因为他受了太多的欺压，他被藐视，受了很多的痛苦。神在天上是荣耀的，然后降到地上成为人，没有美容，没有美丽的容貌，我们都很喜欢美丽的容貌，对不对？昨天呢、有人献个 line 给我，跟我说 Facebook 有没有？有一个弟兄叫做主博客，是不是？还是主客博？我对一些人在说话的时候总是搞不清楚，名字我总记不住。主客博，他有人问他说：“你怎么娶了一个这么丑的太太？”他太太，我看的时候第一眼是吓死我，怎么一个这么有钱的娶了一个这么丑的太太？你看看啊，真的不是很漂亮。那太太是中国人，越南人的所生下的一个孩子，但是他讲了一句让我真的非常感动的事，他说所有的美女的容貌有一天都会变老的，会变丑的。什么叫做真正的美？就是他的内心很美。他说他太太心是非常美的。他们在哪里认识的？上厕所的时候认识的，排队认识的。所以姊妹们，你们如果去排队的时候要多认识一下旁边的那些弟兄，你知道吗？有一天你会遇到艳遇，你知道吗？你会遇到想不透的事情会发生在你生命的当中。他就这个主客博对讲说，他觉得他太太他是哈佛大学医学院毕业的，是他高攀的他，不是他太太高攀的他。因为他把99%的股票都捐献给一个基金会，要做改变世界的儿童的生活的一个基金，你知道吗？他把所有财产都捐了，然后呢他知道他的未来是什么，这个很清楚的。所以弟兄姊妹们，我觉得有时候看起来不是很美的人，其实他的内心是充满荣耀的，你知道吗？所以你们每次看我的时候，摩迪亚嫌我做歹，你知道吗？讲说牧师，你来他们弄闪闪啦，平啊平平啦，你知道吗？以前我龅牙，你们知道吗？我这个牙因为龅牙，牙齿自己掉了之后，我就换牙齿了，然后看起来还有可看的，你知道吗？以前两牙齿这样，然后每次呢，我在唱歌的时候，打完工话闹红闹红，你知道吗？每次都是这样，你们不知道我的内心是很有爱心的，你知道吗？弟兄姊妹，你说我们耶稣来，他是没有什么容貌的，他没有什么美容的，但是他来就是要承担我们的罪，他来就是承担我们的痛苦，他来呢，就是为了我们的罪被钉十字架，为我们的罪被钉十字架。所以圣经这样描述说他，你看再看下来第四节，再看下来，来，我们读一下来，他担当我们的什么忧患，然后背负我们的痛苦，我们却以为他受责罚，被神击打苦待。他担当我们的忧患，然后背我们的什么痛苦，我们却以为什么？他被责罚，他受责罚，被神击打，以为他，我们都以为他犯罪了，然后被击打，被责备。不是的，他是为了我们，他真的是为了我们。我常讲一个故事，小的时候我们都很喜欢偷东西，你知道吗？然后我们的哥哥都会偷东西，每次被我妈抓到，他都说阿平，东西阿平偷。我的哥哥以为我妈妈最喜欢我，不会打我，你知道吗？听到阿平叫怕，我哥哥那个边怕不怕？你知道吗？红怕后，我真的气死了。我跟妈妈讲，我无偷偷，我妈妈讲哥哥两个打嘛，讲你偷偷。所以多人的举证并不一定是对的，你知道吗？有没有？耶稣被钉死就在这个地方，多人举证有没有？结果呢，把他钉十字架了，他其实担当我们的罪，我们真的很多的罪，他就担当了我们。台湾人就以杀鸡，然后把血流出来牺牲来赎我们的罪，我们杀了猪来赎我们的罪。可是在信仰的当中，神来到世上，他被杀了，血流出来来赎我们的罪，
他所受的鞭伤我们得到医治，他所受的刑罚我们得到释放。每次我想到这种神这么爱我的时候，我就会觉得说，神啊，我怎么配得让你来担当我的罪，我怎么配得让你受鞭伤我得到医治。我都常常这样非常的感谢神。但是我知道神就是在我的生命当中，他每天都在做奇妙的工作。我们的耶稣来，他真的是担当我们的罪，他为我们受苦受死，并且被看清，他非常的卑微，他一直在被看清。他来呢，耶稣来也要叫我们脱离了一种很重要的一个想法，就是宗教。这个礼拜我有机会又到高雄为一个弟兄得到肝癌，肝的那个胆腺来祷告，那个是绝症。我第一次去为他祷告的时候，他就活起来了，他就很快乐，快乐的三天。第四天之后呢，又垮了，然后开始没有办法吃饭啊，开始呢呕吐，开始下痢，我知道那是末期啊。医生告诉他说要家人为他预备，我本来是这个礼拜才要再去为他祷告，可是我的心一直催逼我，所以昨天呢，我就跑去在礼拜四礼拜五下午，我又跑去为他祷告。当我走进去的时候，那个人呢，就是非常的精彩。我问他说：“哎，你不是很软弱吗？不是吃不下饭吗？”他说：“对呀。”可是牧师，我早上听说你要来的时候，我就活起来了。你知道我发现到我还存在，还有一点意义。他说活起来，说我整天一直在等待着我到的哈。我进去呢，就开始我进去了，他很喜的一直跟我握手，握着我的手都不放。我就为他唱歌啊，赞美神，然后又为他祷告，唱歌赞美神，又为他祷告。完了之后呢，我发现他活了，他一直用他的眼睛看我，也看他的太太。我就知道他也要我为他太太祷告，我也为他太太祷告。那么差不多一个小时我就离开了。离开之后呢，这现在佛教徒也很厉害，我走了以后他们就进来了，然后带他太太在读经，读心经啊。他在旁边呢，因为我们教会的弟兄还在陪他，他就问那个弟兄说，问教会的姊妹说啊，我如果死了可以用教会的告别礼拜吗？哇！我只有为他祷告两次，他就要用教会的告别礼拜，那么呢，他太太马上就回应说：“我们的家人都是拜偶像的，说拜神的，怎么可以去做教会做告别礼拜呢？你知道吗？很多人就问我说：牧师，那怎么办？我就跟他讲说：人如果心中有耶稣，不在乎他死后用什么宗教仪式，对不对？”你敢知我在讲啥？这个人如果信了耶稣，他的心早就归给耶稣，管他死了以后用什么仪式都什么都是一样的，除非那一位法师很有法力。真的，这是一个宗教的奥秘了。这种宗教的奥秘是没有办法解释的。但是我知道一件事，不在乎宗教的形式，在乎什么？我们的内在的生命。耶稣来就是说，我要成为生命住在你的里头。耶稣来就是说，我要在你的里面。所以我们要把整个罪恶都因着耶稣的缘故把它悔改掉。在我们身上，我们是属神的，所以不要带着任何一个罪恶。当你活在耶稣里头的时候，你应该要悔改认罪。让我们真的悔改认罪之后，耶稣就把我们迁移到神的国度的里面。我们住的地方是看得见的一个国度，这个地方叫做什么？台南，对不对？也叫做一个非常复杂的国家的名字，叫做台湾或是中华民国。真的是很麻烦的台湾。可是你要知道有一个世界的共同名词，就是当你信了耶稣之后，你就进到神国的里面，进到天国的里面，你成为天国的子民。耶稣来最重要，不只承担我们的罪，他医治我们，释放我们，更重要的是把我们从地上的国移到哪里？移到天国里，真的移到天国里。有机会到广州看到叶子师母，他跟我讲一个见证。好，林牧师，你看我是几公斤？我说大概七八十吧。啊，林牧师，你太安慰我了。我说你多少？100多公斤，你知道吗？哇，真的很胖，胖到那个腿哈，我看他穿那个裤子，弄回来
很大火那種的那種，啊，肉就撲出來，肉就撲那種的吧，你們知道嗎？那種很胖那種人，那種肥肉齁，都沒有辦法有系統，都是撲出來，肉就撲出來，你以後胖你就知道了。然後那個，我說，你看看，就這麼胖，你知道嗎？啊，我說，那什麼意思？他說，牧師都很瘦小，我們還沒信主之前啊，牧師講，我講一句話，牧師就罵兩句，我就回他三句，你知道嗎？然后呢，我们两个就常常打架，真的打。然后你知道谁打赢吗？我说当然嘛，是男人。一共你错了，都是女人打赢。我说可能吗？那牧师坐在旁边说，牧师讲到打架我就输，讲到用口打架我都赢，因为牧师学法律的，你知道吗？哈，哇，他跟我说他悔改进到神国之后啊，他的改变一直想改变，每次想打牧师的时候就想到啊，主啊，你承担我的罪，我是罪人，我不敢打牧师，感谢主，赞美主，他就一直感谢主，赞美主，因为他是神国的百姓，怎么可以动手呢？他就想到耶稣的话，说你打你的右脸，脸左脸都让他打，他开始改变，他真的开始改变。那么有一个晚上他请我吃饭，他讲了一句话，一个他的同工，牧师的同工从山东林义开坐高铁下来，然后要跟他开车回到林义，有这款人啊，他叫一个同工坐9个小时的高铁下来，然后要跟他开车回到哪里？林义人啊，那个同工他又生产了一个孩子，然后这个师母呢就很单纯说：“哦，你第二次做爸爸了，这是有这安尼讲有问题？你前头讲有问题？我干嘛那有问题？”牧师说：“你不可以这样说，你这样说呢，第二次做爸爸呢，就是以前的太太死了。”他怎么会想这个？我一直骂他啊，那个太太，他的师母在旁边哦，感谢主，感谢主，你骂得好。哦，我就问这个叶子说：“哎，叶子啊，他在骂你，你不会觉得很怪吗？”他跟我说：“我悔改信耶稣以后，他不骂我还觉得奇怪。”我真的被打败，你知道，弟兄姊妹，我不知道你是我进到神国的里面真的完全的改变过来，你知道，你的想法观念是我真的改变过来，你知道吗？所以我在想说，主耶稣来不是一个宗教的形式，主耶稣来是他住在我的里面，引导我们进到神国的里面，让我们成为天国之子。你要知道你是天国之子啊 ，OK， 再跟我说一次，我是天国之子，耶稣是天父的孩子。他要带领我们信靠他的人都要成为天国之子。你看一下一个圣经节，约翰福音书第一章，约翰福音书第一章第11节到13节，我们读看看。好，来，约翰福音书第一章11节到13节，来，你读看看。好，来，他到自己的地方来，自己的人倒不接待他，凡接待他的就信他名的人，他就赐给他们权柄做什么？神的儿女。凡接待他的就是信他名的人，他就赐他们权柄做什么？神的儿女。我们是神的儿女。 你再读一下罗马书第八章的地方，罗马书第八章，罗马书第八章第14节到17节，读看看。来，好，来，等一下，好，来，很快的，他是这样写的，找到了吗？没有关系，好，来，我读给各位听啊，哈，我读给各位听，他是这样写的。那出来，好，来，你读看看，好，来，因为凡神的灵引，凡被神的灵引导的，都是神的儿子。你们所受的不是奴仆的心，乃就害怕；所受的乃是儿子的心。因此，我们呼叫阿爸父，我们叫我们的天父叫做什么？阿爸父。当你进到神国之后，你是神的儿女，你知道吗？你是神的儿女，耶稣基督来救赎我们，凡是信靠他的，我们都是神的儿女。要永远记得你就是神的儿女，你要神的儿女的形象，你要跟神说：神啊，我就是你的儿女，我呼叫至高的上帝叫做什么？阿爸父。你如果有一天去叫王永庆，如果活着，你叫他阿爸，他可能会吓了一跳，他问你说：“你是第几房生的？”有可能，你知道吗？他也许已经不认识啊，他自己到底有多少孩子。可是我相信你是天父的孩子，天父认识你，
天父就是认识你。所以呢，每一个进到天国的里面，当我们在称我们的天父为阿爸父的时候，你常常要专注于父神，不是专注于这个世界，你要专注的仰望他。弟兄姊妹，我再说一次，你一定要专心的看到天父对你的引导跟祝福，你要天天的跟他诉说你对他的情怀与爱，你天天要跟他诉说你的情况。我的儿子会向我报告一下，因为他有需要，所以向我报告一下，你知道吗？我希望你是天天时时刻刻都跟天父在沟通啊，在跟天父在讲话啊。我希望我们有这种很亲密的关系，而且呢，我必须要很专注的追求他，追求他的国。所以圣经这样想说，当我们活着的人要追求他的国与他的义，地上所有一切的都要赐给我们，都要怎样加给我们。跟我读一次来，我要追求神的国与神的义，然后在地上的所有一切都要怎样加给，怎样加给我们，所有地上一切都加给我们。因为当你仰望神的时候，神是一个创造宇宙万物的神，你所需要的他一定会加给你。我再跟各位说，你所需要的神都会加给你。很多人一直问我说，牧师你怎么有那么的信心可以盖文创？因为我知道这是神需要的，也是我们需要的，神一定会怎样加给我们。人就是这么样的奇妙。这次我回到台湾，我礼拜三回来，那么呢，我们的同工还在大陆，然后贵阳就回北京，然后到北京之后呢，我那个刘先生啊，就说他有几个矿产，一公吨要卖200块。那个矿产是什么不知道，他只知道矿产，然后他就把矿产拿给教会的弟兄看，也把那个报告拿给弟兄看。我们教会的弟兄跟他讲说，这不是铁矿，这是氧化锂，还有一样就是细矿。他说这值钱吗？他就跟他讲说，氧化锂最便宜一公斤20块，然后呢，细矿一公斤最少60块。哦，我们那个教会那个弟兄，他12月27号要回来受洗，我叫他一定要回来受洗。他跟我说：“哦，黑暗已经被困了，你知道吗？”他就从8点多钟开始算他的矿到底有多少钱这样哈。然后他跟我说呢，他自从来到马可楼住了以后呢，整个都花了，什么人都人生都不一样。到马可楼，你们知道吗？马可楼住了之后就一直往上飞扬这样哈。所以到马可楼的每个人都会怎样？往上飞扬，因为那是21楼，他就往上一直飞扬的话，他跟我说：“牧师，这怎么得了呢？”他一算的时候啊，他跟我说：“总共12兆人民币。”哇！我就马上跟他讲说：“我有1/10吗？”他说：“有。”盖文创我怎么会怕？至少还要1.2兆人民币。哇，好像是笑话，但是我发现到其实不是笑话。你有没有看到耶稣在旷野的时候，有5000个人跟随他，只有男人，加上女人，加上孩子，可能会到10000人，有没有可能？可能的。那么没有东西吃的时候啊，门徒就来问耶稣说，叫他们四散到所有的村庄去吃，买着吃。耶稣说：“你给他们吃。”门徒说：“我们只有几个饼，5个饼，2条鱼。”耶稣说：“拿过来。”他就拿起饼，怎样望天祝福，有没有？他仰望神的祝福，他就开始仰望神的祝福，就拨开分给所有的人，结果所有的人都吃饱了，还剩下几篮？12篮。这个神迹就是从小小的，然后把它拨开仰望神的祝福的时候，他就变得很多，他就变得非常的多。弟兄姊妹，只要我们每个人都会仰望神的祝福，把自己所拥有的5饼2鱼拿出来的时候，你就会发现到仰望神的祝福就变成12篮。就会变得越来越多。所以在神国的里面，不是用看数字，用现有的数字，是看信心的数字。在神国的里面所看到的是什么？就是我进到神的国，我追求他的国与他的义，在地上所有一切都赐给我们。耶稣一直来到世上，就是要我们打破对环境的依靠，打破我们对人的依靠，打破我们对自己的依靠。耶稣来到这个世界，是要我们完全的依靠神，完全的依靠他。所以你可以看到，每次耶稣叫阿爸、阿爸、阿爸父的时候，就是那种亲密的关系。他知道，只有天父的灵
能够重新创造人类的心灵，只有天父的灵能够重新创造，从没有变什么变有。其实我很好奇，我对叶子跟我讲的话我也很好奇，所以我必须跑广州一趟。他告诉我说，有人用酒来，他用酒换了一个很高档的别墅，我必须看一下是不是真的这样，因为交朋友总是要知道真假。我就看了以后才是真的，你知道吗？然后一个很高级的别墅，用酒换来的，然后这么好，我的酒都没人要买。然后呢，他告诉我说，他买了几袋的石头，洗一洗之后就变成翡翠卖出去了，怎么可能？那我就去看一下真的还是假的。他跟我说，林牧师，当我信了主，然后把自己都摆在神的面前的时候，我天天仰望神，一切都变化了。他说这种变化是人家想不到的，石头变翡翠。我前几天安平在早上起床4点钟来祷告，竟然读经，然后呢，他发现到他身上多了一颗黄金，那个恩膏真的是什么？他拍给我，没有拍的给我，我就说主啊，他是黄金，对不对？哦，恩膏，我就跟说神啊，我要钻石。我还是有捡到钻石，真的，我曾经捡过钻石，不是从洗衣机拿出来的。我是真的是曾经捡过钻石的，可是问题的点子是，我知道一件事，只有仰望他，在没有的当中就变成有。我就今天早上我遇到安平说，前几颗那颗黄金怎么可以切一点给我吗？他说神又收回去了。我提醒各位，耶稣来带了一个很重要的福音，这个福音是什么？不是依靠人，不是依靠环境，不是依靠财富，不是依靠势力，而是依靠神。你所看到的东西有一天都会不见，唯有神永远长存，他的祝福永远长存。你问我说我是怎么活的，我是靠着耶稣而活，因为他给我的就是福音。福音是什么？就是好消息。福音就是什么？好消息。福音就是我的罪耶稣承担了，我的咒诅他除去了，我在他里面得到自由。福音是什么？我是成为神的儿子，他永远爱我。福音是什么？就是要我完全的依靠他，就是怎样依靠他。我再说一次，不是依靠这个世界，是依靠谁？就是依靠神。 Amen。 让我们来唱一首歌。丽蓉，你有准备吗？没有关系，来，我们来唱一首歌，请各位站起来。我们来敬拜耶稣。每当我瞻仰你，每当我瞻仰你至圣容颜，每当我在爱中仰望你，在你荣耀光中，所有一切都失去光彩。何等喜乐，当我进入你心意，我全心成为你爱的宝座，在你荣耀光中，所有一切都失去光彩。我敬拜你，我敬拜你，
着，为要敬拜你。每当我赞扬你至深容面，每当我在爱中仰望你，在你荣耀光中，所有一切都失去光彩。何等喜乐，当我进入你心意，我全心成为你爱的宝座，在你荣耀光中，所有一切都失去光彩。我敬拜你，我敬拜你，为要敬拜你。是的，耶稣，我敬拜你，我敬拜你，我敬拜你，我一生活着着，为要敬拜你。天父，我们敬拜你，你爱我们，把你的圣子耶稣基督差遣降世来救我们。我们的耶稣为我们受苦、受罪、受死，并被看成卑微、被弃绝。但是我知道，耶稣爱我们，耶稣真的把我们从罪恶中、从阴暗中把我们救回来，活在天国的里面。我相信耶稣的生命就永远在我们的里面，让我们真的每天因着耶稣，我们得到了神的祝福，得到神的能力，也得到神的恩典，也让我们因着耶稣，我们就成为神的儿子。主啊，我们要宣告说，福音就是我们成为神的儿子。弟兄姊妹，请你跟我说一次，我们就是神的儿女。因着耶稣的缘故，我们就是神的儿女。我是神的儿女，我是神国的百姓，我要专注于神，仰望神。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主啊，
求你做奇妙的事在我们的心中。我们现在要把金钱奉献在你面前，也求你悦纳，也求你祝福着拿奉献带的每个弟兄姊妹，也祝福着我们的奉献有千百万倍的收成。我们这样祷告都奉靠耶稣基督的名， Amen。 弟兄姊妹请坐，我们来奉献。你如果第一次到教会来，不要介意这个奉献。天父，谢谢你赐下爱子耶稣为我们降生，带领我们出黑暗进入光明的里面。主，今天早上我们把金钱奉献给你，也把我们荣耀都归给你。谢谢你使用这些金钱成为国度的用途，也求你千百倍的祝福在我们的生命当中。感谢耶稣，我们这样的祷告都是奉靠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弟兄姐妹平安，好吧，我们再一次用你最灿烂的笑容跟你旁边的亲人说，耶稣爱你。 OK， 那我们用一个很喜乐的心来欢迎我们第一堂有两位的新朋友。我唱到你的名字的时候请你站起来哦。第一位是吕涵宁姐妹，在前面的地方我们拍手欢迎她，耶稣爱你，请坐。第二位是陈银洲弟兄，陈银洲弟兄在这个地方，欢迎你来，耶稣爱你，请坐。那等一下我们邀请我们的新朋友，还有我们邀请他来的弟兄姐妹呢，可以带我们的新朋友到我们旁边新人的招待处，我们有同工等着要来招待你，
愿神祝福你们，阿们。好，大家起立，我们来唱颂荣的诗歌，你真伟大。之后请牧师来祝祷。主啊，我神，我每逢举目观看你手所将一切奇妙大功，看见新书又听到隆隆雷声，你的大能遍满了宇宙中，我灵歌唱赞美的主我神，你真伟大，何等伟大，我灵歌唱赞美的主我神，真的呐喊七声的哈利路亚，请。你就站立，请牧师来祝祷。愿耶稣基督恩典、上帝的慈爱、圣灵的感动满满与我们同在，从此时此刻直到永永远远。Amen。弟兄姐妹，请坐，请大家向前走。